这个素菜我家一个星期吃八顿，好吃营养开胃又下饭。水开下白玉菇黑木耳，焯水两分钟捞出，三颗笨鸡蛋滑散炒熟备用。油热蒜片番茄炒出汁，倒入白玉菇、鸡蛋、盐、白糖、生抽、葱段翻炒均匀即可。喜欢的收藏保存试试吧。